女人处心积虑地要成为豪门阔太，但她却不知，眼前的这个男人不仅残暴不仁，甚至是个控制欲极强的二婚男。为不让新婚妻子接触男人，婚后第一天便让艾米亚辞去女船长职务，坐上全职太太。就连艾米亚回的娘家都要小心翼翼地向她请示。然而世事难料，首次回娘家的艾米亚就碰见了自己的前男友帕特。生怕被丈夫卡尔知道，没等聚会结束，艾米亚便匆匆离去。就在她发动车子时，前男友猛然地钻进车内，单纯的她并不知道。 此刻的丈夫正盯着自家监控，为发泄艾米亚呻吟已经火冒三丈，无处发泄的她来到前妻家中，抽出皮带狠狠地暴打了前妻，怒火发泄后，卡尔立即回到家内，随后便找来女仆和司机询问艾米亚的近况。紧接着便开始疯狂向艾米亚打去电话，铃声响起，看着丈夫的名字，艾米亚因旁边的前男友浑身颤抖起来，生怕遭到丈夫质疑，她只能选择关掉手机，情绪激动地将前男友赶下车子，马不停蹄地赶回家中。进门前，艾米亚努力地调整心态。 避免被丈夫看出端倪。刚进门就发现丈夫已经等待多时，没等艾米亚开口，丈夫变了脸色，大声询问为何不接电话。艾米亚只能编造手机没电，卡尔虽表面并无异样，但内心已对艾米亚有所怀疑。就在当天的深夜，苏醒后的卡尔突然发现艾米亚不在身边，便开始下楼寻找。艾米亚见到丈夫很是慌张，这让卡尔彻底的产生了疑心。转天，卡尔找到私家侦探跟踪艾米亚，吩咐私家侦探要时刻将妻子的行踪如实的告知给他。 如有披露，不仅分文未有，甚至他的工作也会丢失。而另一边，不知丈夫开始调查自己的艾米亚。接到一封匿名的信件，打开的那一刻，他彻底的慌了神。照片中赫然出现的正是自己与帕特，甚至还拍下艾米亚回娘家当天撞人的全过程。情急之下，他不得不再次的找到前男友商议对策。然而没说上几句，卡尔莫名其妙的折返回来，并且出现在艾米亚的后面。艾米亚敷衍几句，便想尽办法把照片藏起来。当艾米亚满脑都为照片而困扰时， 自己的老父亲竟然晕倒住进了医院，卡尔此刻变成了好女婿，带着艾米亚立即前去，也就是这次去见老丈人，让卡尔得知艾米亚回娘家那天，不仅与前男友帕特见了面，甚至一辆车子离开了家，这顿时点燃了卡尔心中的怒火。回到家中，他并没有像往日一样的施暴，反而温柔细语地告诫艾米亚夫妻之间需要的是诚实，话里行间表示自己最恨满嘴谎言之人，这让艾米亚有些疑惑，难道丈夫知道什么？他只能小心翼翼地试探着卡尔，没等艾米亚得到答案。 转天，她便收到一封勒索信，信中表示如不拿出600万照片，就会出现在丈父卡尔的面前，甚至会贴满大街小巷。为了避免被丈夫得知，艾米亚只能回到家中找到老父亲，希望父亲能帮帮自己。不明所以的父亲很是疑惑，突然一个门铃声打断父女二人，来的人正是卡尔。艾米亚慌张地解释，是因父亲想念自己，才没有向他请示回娘家。卡尔的到来向父亲借钱之事也不了了之，艾米亚只能把希望寄托在自己的闺蜜身上。 她将所有的事情毫无防备地告知了闺蜜，闺蜜也是豁达，二话没说便同意会拿钱给艾米亚。然而转天，哼哼，صار عاملة زي جوزي دماغها زي القزمة وعلى ذي